动作第一个八拍。好，再来就是前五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前五两个八拍，只跳一次。接着第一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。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一段4个八拍。接着第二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二段4个八拍。接着第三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5、2、3、4。好，第三段它会4个八拍加4拍，会多个4拍。好，它的舞序是前五，1、2、3、1。好，现在来跳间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间奏4个八拍。4个八拍完之后就跳2、3、1、1。好，完了之后就跳结尾。我们来跳结尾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